给女友做一个巧克力香皂雪糕，把雪糕换成肥皂。香不香？香香香。香死我了。Later. 哎，雪糕吗你？是。呀，就是一根雪糕吧？你给我留着呗。那不行，那我们可得吃啊。我说给我留。小燕，你还想吃不吃？大香皂。